后呢，台湾也发生一起非常离奇的案件，到现在还不知道原因是什么。这个案件呢，是老师带学生上山，结果呢，最后呢，这个老师跟别的老师就要先去登顶，把学生留在原处，回来的时候发现学生死了，而且死状很离奇哦。对，这个就是在目前登山史上一个很离奇的案件，那就是他们去爬南一段。我简单说一下什么是南一段哈。南一段就是在南部，走在中央山脉3000公尺以上高山的后段。哦吼，它基本上是这样子的。我们一般爬这南一段哈，都是从这个进桥这边，然后开始走上来。走上来之后，一般都是5天4夜的行程。对，也就是说你要重装啊，走在这个山林线上面。然后一般第一天我们都会来到这个库阿诺新山的一个山屋住宿，然后第二天就是说走一整天之后来到了这个安部这边，然后在这安部过夜。第三个晚上就是走一天，然后来到这个云水山的那个营地。最后一天就是一般来到这个三叉营地，然后在这边完了之后就下山，就从那个检查要下来了。这就是一般5天4夜南一段行程。那就是有一个老师，他就带两个学生，他就先要去走这个路的这个登山行程。那基本上他两个学生是从来没爬过山，这老师已经很有经验的那个登山一个登山专家了。登山专家。然后他就带了这两个学生上去，那在过年前，然后他们就走这个啊。其实这两个学生也都是这样子很顺利的。他们第一天晚上也是来到这个营地，然后第二个晚上也是照他们行程这样走，第三天也是都来到了那个云水山营地。对，最后一个晚上的时候出问题了，因为当他们来下午来到这个营地的时候，那两名学生已经感觉有点很累了哈，已经走4天的那个重走了嘛，那老师刚好在那碰到一个他的山友，那山友疑似他的山友，你知道旁边就是卑南主山嘛，他就要这个山友要上去爬那个卑南主山登顶，他们要去爬踩山焦点。这两个学生他们就不想上去了，他们想说他们就待在营地。老师就交代他们说，好，那你们不跟我们上去，你就在这边扎营，然后顺便煮晚餐。我们登顶下来之后，我们就一起吃晚餐。那两个学生也答应他说好，他们于是就把帐篷开始在那边搭帐篷了，也准备在这边煮晚餐了。老师就跟他的山友就这样上去登顶了，没想到他们上去卑南主山登完顶下来的时候已经天黑了吧，一下来之后到这个三叉营地，奇怪，学生怎么不见了，他们刚刚明明已经在那边搭帐篷了，已经在那边准备要煮晚餐了，怎么不见了，对，而且他们四处这边找都找不到，找不到的时候，那老师就觉得有点就奇怪了，为什么学生不见了，他心里想说，会不会他们这两个学生他们自己下山了，于是他就赶快跟这个山友跟他这个朋友赶快追下去，你知道他一直往下冲，一直冲到最下面的时候有一个检查哨嘛，你知道我们一般走那个那一段如果从那边下来的时候最后一定会经过这个检查哨，对，那检查一定有警察，那你当时如果你有半路山证的话一定都会要交给警察你才可以出去，他冲到这个检查哨的时候问那警察说，你们有看到我两个学生下来，结果警察说没有，哇，糟糕了，表示说学生还在上面，他们根本没有下山嘛，他马上就报警，然后就请那个警察说就派搜救队开始赶快帮他们找学生，那搜救队你知道他们就从这个检查哨开始上来，回到他们这个他失踪的这个三叉营地那边，然后往回推，就是说照他们纵走过来路线往回找，于是这样找，你知道这个要走一天呢，他们就走，当他们来到这个云水山的那个营地的时候，突然间看到帐篷了。在这里。他们那老师一看到帐篷，就是他们的帐篷，就说，学生怎么会回撤到这个前一天的晚上的那个营地，然后走一天的路回去那边搭帐篷，对，但是他们觉得很奇怪，但是算了，找到就好了，于是他们就赶快去帐篷，他们想说可能在里面睡觉，对，没想到他们把帐篷一打开的时候吓一跳，怎么了？当时这两名学生既然蹲在那边，然后衣服脱掉，对，然后冻死在那边，蹲着，而且那死状非常的怪异，就是蹲在那边，但最离奇的是他的帐篷里面不是都会有睡袋保暖睡袋，对，他竟然把它摊开
就摊开摆在那边。那冷的话应该钻进睡袋里啊。对，也就是说，你如果他们冻死在那边，照理讲说，如果你会冷的时候，你应该会把那个睡袋拿起来包在身上嘛。对。都没有，反而把它摊在那边，欸啊、他们就蹲坐在那边，然后冻死在那边。后来检察官来勘验的时候，确实这两名学生他是冻死的、但是奇怪的是，为什么他们当时已经原本在这个三叉营地已经在那边搭帐篷了、到底是什么神秘的力量牵引着他们往回走？走了一天的行程在这边扎营、然后最怪的是，既然他们会冷的话，为什么会冻死在帐篷里面？对，而且又没穿衣服，而且旁边还有被子，对，就睡袋，而且他们也没有用，都没有用。哎、所以说这个就变成在登山史上里面一个很离奇案件。但这个老师也因为这样子，就后来既然被判遗弃罪，因为其实他也不是故意的，他们只是去爬个山下来，就没想到学生就不见了。怎么会遇到这种状况？对啊，后来他还因为这样被判刑，所以这个到目前在登山史上都还是一个谜。喜马拉雅山上哈，据说有一个神秘湖，里面都是人骨哦。这个神秘的湖，它原本的名字真的就是神秘的意思，叫 Rupkham Lake 叫路普康湖。但是呢，它后来。在二战的时候，因为有英国士兵在那个湖里面发现周遭有800具的骸骨哦，自此之后呢，那个湖就叫什么骷髅湖，或者叫做人骨湖。就是你看这个在喜马拉雅山大概4800公尺高度的一个封闭型的小湖。那曾经有一位学者，他1978年开始。他就进进出出好几次。他说呢，这个湖呢很封闭，离有居民的地方非常远。然后再加上又被发现四周围有骸骨的时候，他说那个人进在那边的时候就感觉非常的可怕。那我们再看一张，如果是800具骸骨的话，它是什么样的局面？就这样。那我们再看一张。为什么后来被放置成这样呢？因为有好事的旅客，他们上山的时候，他们就把那个骸骨这边一戳，那边一戳，把它堆积起来。这样做反而造成后来人类学家他们要研究这个骨骸到底是从何而来，是什么原因造成的时候，反而很困难。我们讲究事情就人事实地物嘛。这个物被发现了，对，好，那。到底是什么时间呢？后来人类学家他们后来验了其中38具的 DNA， 结果分成三大类，一大类就是23个骸骨，他们是属于同样的一个族群，那他们大概是分布在南亚，包括印度那一带的，而且里面呢有男有女有老有少，那第二批呢就是14具，大概在地中海东部，像希腊、克里特族群啊，这样子，一个聚落，那最后一个落呢是在南亚的这个部分，哇，差点太远。可是你要知道哦，他们推算大概是7到10世纪，可是23具第一落跟第二落的时候，他们中间间隔1000年，然后比较近的这一落呢，大概几百年左右。那到底是什么样的原因造成呢？有人推断是战争吗？就这个被打叉了。不是。那有人讲说是疾病吗？也被打叉了。那有人讲说是这个地方是附近居民选做的一个坟场吗？后来也不是。因为大家记得，这个距离居民的地方是住的地方是非常远的。他们怎么可能会死后，对，跑那么远，把家人的这个骨骸，然后。这个到这个封闭又小的这么阴森森的这样的一个小湖来了，对，所以不太可能。后来呢，怎么样解密的？就是老古早这些老者的这些智慧哦，他们代代相传上面有一首歌谣哦，那个歌谣就是说山神被激怒啦，所以他降下什么？降下硬如铁一般的球。好，这个描述你可能想象是什么？铁一般的球，冰雹，冰雹，对，在那样的一个高度，后来暴风雪，然后整个这样子的
气温的这样的一个使然，就下了这个像铁一般的球，叫冰雹。对，后来呢，还是要靠科学来验证。